这个树怎么这么难砍？是绕着砍。对啊，我是绕着砍。啊，我应该要把房子边上的树给砍掉先，然后树一倒把房子全塌了。会的。我操！别打我！你都不打了，谁打你？哇，直接半管血！你这还有血，我没血，我在那边什么都没捡，我就过来了。不是，你应该有个药瓶的，你就往里面吗？在箱子里面的。我什么都没捡。如果说你想控制方向吗？哎，玩！有人在打，还好没事。刚有人在打我，操！谁那么大胆？这还有什么？哦，它会自动劈的。啊，会劈的啊。要不你在这里砍了先，我去找箱子找药。嗯。你不要跑太远了，我没什么血的。我知道。或者你先给个血我。我没有，我全部吃完了。我打开看看有没有按 B 有没有做药的，没有。没有。哎，进来一个人 ，P 小心！我操，有野人了！有野人。刚你什么都没捡就进来了吗？应该是。就进来了一个人，我们。对，来一个什么 P 小心！哦，在我面前。我说这是野人。对，死了，被我秒掉了。不是玩家吗？不是这个野人，你看，这地上这里。进了个玩家，不知道他在哪里。也不是对讲机。对讲机。听不到的。对讲机按哪个键说话？我看一下。控制。看手机就知道他在哪里啦。打火机是 L。对讲机是 T。说话呢？Hello。按哪个键说话？不知道。哦，拿了个打火机。你先打开手机看看他在哪里啊？知道他到底有没有进那个房间？没看到他。那他应该是没进来。刚你有没有看到有那个绿色的名字嘛？没有。P 小心。没有。我有看到。全部都勾进去了。有。没有。有，他在那个洞那里，有个 K 标。那个 K 不是。不是吗？不是，你这砍吧不砍？我觉得我还是去找，等下天黑了。啊，刚说天有点黑了。我要去了。这边看搞点吃的回来。对，我往这边走近一点。记得打火啊。我先把这个搞好。我看到兔子，但是我打不到它。松鼠。有个 P 标，我看到了。这是有人呗。
这可以吃。耶，不能吃，操！好远啊，太远了。哦，回去那里。才8、9分。哎呀，这么多！你家那个红的太奢侈了。你这打多高啊？哎，有个路。哎呀，追不上，追不上，追不上！欢迎队长威哥光临直播间。啊，一下就累了。我要去找点东西。啊，这有香。什么情况？这里有个山洞，有个木板，我把它敲了。哎，怎么这么多东西啊？山洞旁边都有东西的。这东西都给捡完了。哎呦！玩家不是有个玩家？不是说了有人呢？可以打字的。好，他说好。欢迎丫一丫呼光临直播间。他在吃东西，你怎么知道？我听到了。啊？他吃东西我听得到的。开了静麦？我记得这东西没有附静麦呀。不是。喂。听得到吗？你好。你们在哪？这个吗？我们在后面一点。这不是，另外一个他在砍树建房子。你直接过去他那边一起跟他一起就行了。我在找物品，没药了。这应该是完了。有个路，把干了。你搞点吃的回来。卡不卡你们？我不卡。有一点点。哦，我这。房主是什么配置啊？他3060。我是3050，有一点点卡。哎呀，我没体力啊，砍不动他。我是3080都感觉有点卡。我不会啊。因为你是房主，肯定不会。这样子的吗？啊。
算了，我回去找他了。3.5帧的都只有好像60帧出头。我都调的最超高。他这个游戏优化还没有那么好。哎呀，这个好烦啊！这个体力消耗的太快了。喝点水。一个人砍木头砍到啥时候去的？来，我也来了。马上搞完吧。马路那些路搞不死啊，先别管了，先把房子弄得天要黑了。好多路啊。要做把弓箭。那个人一直在跟着你，是在谁啊？小心。是的你吧？我操，我这有野人了，家里有野人了。我们过来了。没事，我可以包他。他跑了，他你不是没血了吗？是啊，我刚没血，我跟着我一起，他跑了，现在远远看着我，那我就冲锋。让蛇皮走位。现在没有蓝图了吗？有，还是按 I 一样就出来了。不是按 B，按 B。哎，后面这个好，我叫他砍树，等一下，这个叫他砍树。为什么你有我们没有啊？就是按一，你别打他。不好意思，对不起。哦，还是有蓝图的、哦。有。建立基本火。把它最后一根木头就好了。OK 了，我这边有木头。你弄个那个火堆你在那里。这好了吗？好了，你弄个萤火在那里。我叫他弄火了。OK， 建好了。建好了。我不会动啊。没，那你就砍树。我弄个什么东西？我来看建个房。小猎物，小猎兔所。现在没有打火机了吗？有 L。日本火堆。这个是电的哦，电的打火机。这是电的打火机。他哎，打开蓝图之后怎么不能建呢？对啊，我刚才也打开了，然后不知道怎么建。哎，这房子怎么进不去？怎么建呢？我来，我看。怎么把蓝图放上去啊？你走开。哦，好卡呀！我们不能放。哦，可以了。这里放了一个床。那小木棍。哇，天黑了。还会砍掉的。这是啥？哎，不行，要小木棍，我在弄。看不到了。那L。那个机器人呢？在这里看到了。他在地下做的。也要树枝。这火好小啊，完全没用啊，就不会亮的这打火机。对啊，不会亮的。黑的一撇，什么都看不见，都是黑色，还有紫色。又野人来了，我听到声音了。要树枝。哎，我面前有野人，这个位置。妈，什么都看不到。我操！那我看到你了。妈的！操，好卡呀！我们还有一只2个人。哎，这女的啊，这个不要打，这个不要打。不要打他。哎，3只脚。他跑了。他跑了。算了，不追了，太暗了，什么都看不到。这个很屌的。打火机啊，按 L 把按出来。好